都跟你们说，这片竹子很多很多，你们不信，现在给你们看看，这家伙这竹子，我的老天爷拜子嘞，吓人呀！清不好清，就这一块地方大一点，然后挖机能转开，准备等一会儿在这里边挖一个大坑，把这竹子全埋下去，不然那么高竹子那么多，我去，一点都不好走，看到没？到处都是障碍，还有这种藤蔓啥的。那个藤蔓有时候会在那个竹子上面缠绕着，不好搞，真的，这活做起来头疼的呗。我准备的是先一半一半清，我估计挖一个坑肯定是埋不下去了，因为它这个地方没那么大，只能说左边挖一个，右边挖一个，两个坑。先把这个左边这边先清出来，左边挖个坑，把左边上面这个土给它吊上去，吊好之后，把这个竹子再拔到右边来，不是全拔下来啊，因为这个总归这个坑里面也要回填竹子的嘛，把竹子回填好，这个场地就出来了。再找一个场地，再挖一个坑，把右边再给覆好，然后这个活就基本上差不多了。竹子确实比较长，比较碍事，挖机干活的时候要特别注意，生怕一不小心直接一个竹子打过来，前挡风玻璃就碎了啊！但估计今天一天白干了。干活的时候咱们注意点就行了。跟你们说的竹子，我去，真的多吧？看看，到处都有。这一块我搞不懂为什么整那么多，一点挖坑的地方都没有。这个等会儿还不能挖的，等会儿挖机还要上去加油，都要从这个地方走的。你看这个小缝隙里边都有那么多，我天爷嘞！哎呀，慢慢整喽。如果你们有好的方法，给你老弟介绍介绍呗。你老弟头一次干这样活，以前没做过，头疼的呗。